有人说我是澳门人，有人说我是香港人，我会说我是大湾区人。大湾区内九个城市加两个特区，大家同饮一江水，同享千年岭南文化，都喜欢吃皮蛋瘦肉粥，也都具备同样的吃苦耐劳的品德。其实香港澳门与大湾区九个城市本来就是同根同源的一家人，手足之情时刻盘踞在心里，只要目标一致，同心协力，凝聚共识，我相信大湾区肯定能成为实现中国现代、中国式现代化与携手共圆中国梦起到非常好的展示作用。